Hello，大家好，很久没有更新了。今天我们出一期关于咳嗽的视频。前段时间大家都阳了吧？毫不意外，我也中奖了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感觉浑身酸痛，然后就高烧不退了，最后只剩下咳嗽。每个人的症状虽然不同，但最后咳嗽的还是很多。医院的发热门诊都是爆满的。新冠的原因主要是我们免疫力低下，再加上着凉，我们很快就会被它侵略。这个病毒很有灵性，身体哪个地方最薄弱，它就攻击你哪里。正常1周也就没事了，最后只有咳嗽怎么都压不下去。冬季也是咳嗽的高发期，北方就比较严重了，嗓子像刀刮一样疼，咳嗽干痒，有痰咳不出，尤其是支气管炎、哮喘都恢复得很慢。我们的肺部出现了问题，没有得到修复，同时还有一些炎症。我们不妨试试煲个汤水，会让你的身体舒服很多。麦冬万能的搭配，第一，它可以提高身体免疫力。麦冬在进入身体之后，能够对多种细菌起到抑制作用，并且还能增强肾上腺皮质系统的功能。长期如此，对于身体的适应能力还有免疫能力都能够获得很好的提高。同时，它还具有扩张血管、抵抗心律失常的作用，并且能够有效的提高细胞中的缺氧能力，降低血糖功能，有效的提高身体免疫力。用它煲汤或者泡水都是很不错的选择。麦冬的第二个功能，养阴润肺止咳，它可以帮助我们养阴润肺。中医认为麦冬能够起到养阴生津以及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如果身体出现了脾胃虚寒、口干舌燥或者干咳甚至咳出血的情况，我们都可以用麦冬泡水服用。第三，麦冬治疗阴虚肺燥还有咳嗽痰多的情况。如果身体患有了热病，那么对于津液还有脾胃的伤害还是比较大的，容易导致身体出现口渴、咳嗽、心烦失眠还有心悸的情况。这个时候服用一些麦冬，能够很好的促进身体恢复健康。它不仅能保护我们的肺部、咽喉，同时对于便秘也具有一定的治疗效果。现代医学研究发现，麦冬还能够有效的治疗冠心病以及萎缩性胃炎，并且效果还非常的不错。平时我们煲汤一定少不了它。百合大家都不陌生，每次去集市都会带3支香水百合放到客厅的某个角落，飘香四溢。不过这里的百合不是花哦，是可以吃的紧，食疗作用也很丰富，可以润肺止咳。百合中含粘液质，具有润燥清热作用，治疗肺燥或肺热咳嗽。它可以宁心安神。百合入心经，性微寒，能清除烦躁，用于热病后余热未消、失眠多梦、心情抑郁。如果你哪天心情不好了，我们也可以做点百合糖水喝。百合它还有一个大部分女性都非常喜欢它的原因，就是美容养颜。它洁白娇艳，富含粘液质及维生素，对皮肤的细胞新陈代谢非常有益。经常吃百合可以让我们的皮肤更有光泽和弹性。百合它含有多种生物碱，对白细胞减少有预防作用，能升高血细胞对化疗及放射性治疗后的细胞减少有治疗作用。百合在体内还能促进和增强单核细胞系统和吞噬功能，提高机体的免疫力，因此百合对癌症有较好的防治效果。百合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都很高，也是我们厨房必备的食品。玉竹是补阴的，临床上可以用于
辅助治疗冠心病、心绞痛等心脏疾病，还有养阴润燥的作用，能够清除肺热，对于干咳、鼻塞、盗汗起到很好的辅助作用。除此之外，玉竹还有生津止渴的作用，可以促进唾液分泌，使津液充足，滋润咽喉，改善咽干口渴的症状。现在研究发现，玉竹可以降血糖，延缓衰老，增强免疫力。这些都是我们平时不可多得的好食材。瘦猪肉我们可以准备一些，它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氨基酸、微量元素等成分，能增强体质，促进新陈代谢，提升汤的口感。冬季天气干燥，身体容易缺少水分，这个做法可以缓解气候造成的不适。做法都很简单，我们把麦冬、百合、玉竹各取6克，瘦肉200克，这些食材都用清水清洗干净，一起放入砂锅中，倒入800毫升的冷水，煮沸后我们再用小火炖半个小时，加点食盐就可以了。麦冬、百合、玉竹具有润肺止咳、益气造血、改善贫血，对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和咳血等症状都有不错的辅助效果。疫情后咳嗽没有得到很好改善的，我们可以试试煲这个汤水，会很好的缓解身体的不适。如果你是寒咳、有白痰，就不能喝它，这样会适得其反，加重病情。我们要对症食疗，喝对了，身体就会很轻松。这样大家都了解了吗？如果这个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记得点赞收藏起来。每期视频我都在用心去做，能帮助到大家，我也很开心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